我们的人就位了吗？我们的人已经就绪，谨防有人伤害三公主。可是少君，裴思学肯定会派人帮助三公主救人。我们还在这儿等什么呢？裴恒帮不了先前。想要炸福脉，关键是什么？福脉。除了福脉呢？炸药。他总有求我的时候。我们玄虎城将巫石制成炸药，他们花园城将巫石制成烟花，烟花能成什么事儿？准备好了吗？都准备好了，没有炸药。没有炸药啊？没有炸药，我拿什么炸福脉？我拿你炸，我是不拿你炸我，我是不拿你炸我。呀！我们花园城自古以来只做烟花呀，玄虎城才做炸药啊。对了，还说后来就是靠炸药险些灭了花园。快！花园城现在谁还有炸药？谁？阿郡主。阿郡主兼任司军，他手里肯定有炸药。我去求楚楚，还没开口就被他抓回府中了。裴思学，嘿，裴思学是已故裴思君的独子，他去求护城军肯定能成。裴思学从来不插手护城军的军内事务，我不能麻烦他。离奇，他可是花园城的首富，他能高价购买。是啊，让林七花高价自己买炸药炸了自己的矿。你跟林七总有一个人脑子被炸过了，你们俩。你说说他妈，连林七都想到，就是想不到你。这情况紧急，难免有些疏忽。你别提了，让我想想吧。谁？锄头、烟花，我想到了，终于，杂货铺老板。韩叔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路过。那个你们刚才说的，我们都听见了。三公主还真是思虑周全了，把花园城上上下下的人都想到。就是没想到一个能给我搞炸药的人。哎呀，就我们少君就站在你面前，你看不见吗？我上个茅房。韩硕，对哦，玄武神山治火药。可你能帮我吗？咱俩立场不同。我明白三公主疑虑，但人命关天，情况紧急，我不会拿人命来博弈。人命关天，原来韩硕根本就不是我想的那样冷酷无情，这才是男主角该有的样子嘛！什么是男主角？就是戏文里的大英雄。那大英雄能抱得美人归吗？只要不死的话，一般都能。幸好，韩某心急已被三公主治愈。你放心，炸药我已经安置好了，随时可以引爆。哎，危险，我去。当然是我去啊，你怎么能去？三公主是千金之躯，迟早会恢复身份，还是慎重些。我替你去。不行，少君是玄虎城城主的爱子，将来势必是大有作为，怎么能为我去承担这样的风险？当然是我去。我说我定不会伤你一分一毫。如此危险，还是我去吧。少君，你不明白你的命对于我来说有多么重要，你可是动一发而牵动全身。不行，你不能去。但是没有你，我的命还有什么意义？那我们一起去。好。
青，我扎的位置对吗？你退后点，再往后。少君这是何意啊？灰尘沾到三公主身上了。走，青青。